蒋银华有机会胡到杨氏妇女的牌吗？ 西方，哎呀，安的，哇，
来这干嘛？真的，只有这个比较可以打。哎呦，他踢回来了、啊，这个牌、啊。真的、啊？没有。全部倒下来，全部倒下来。没有，还有还有，我看看。你海底。五八条。哎呦，没有了，一张、两张、三张，4、5、6、7、8，没牌，连抓两张，一张都没有，他连抓两张五。你要起手就一砍八条，这牌他会打的话，咱他找胡了。对呀、啊，七老八掌把六条打掉。对呀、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黄庄，黄庄，电到掉，该逼你。好，来，马上下一场。杨爸爸16000在手，为了守住奖金，依然使用临危玉碎不会瓦全的打臭政策，一路叮叮叮。而唯一金牌的马皮友错失自摸机会，再度造成残局。好，第四场，好，现在呢，奖金还是维持到21000的16000，哇，打四场已经黄两庄了，对啊，好。他们不是不用手了，是马 Q 是出错伤而已。来，马妈妈开门。好，马上我们看四家的牌。先看马妈妈的牌。连黄两局，大家是怎么了？第四站再接再厉，全门万字努力凑，炮口对准左右手。21000都没进展，再黄一把就浪费了，有点志气往上冲，饼子拼凑搭，自摸加码可能吗？马 K 又上一把拆错牌，错失自摸机会，这把起手还不赖，碰北风上69饼，有没有可能补一把？许妈妈，你跟饼子真有缘，这把牌可别错过，白皮又碰先赚一台，饼子回色，跟他拼啦！哎，妈妈，请来西风。来哦，西风。西风。东风。就是是不是？是发财。南风。南风。9饼。吃一个。是。1饼。9条，北风，